住在台湾花莲，我有大概有七八年没有见到过台风了。这个台风海葵终于不再绕过台湾，直接朝我们花莲台风过来了。风很大，雨很大，雨几乎是斜着下的，下了一整天。但是这个台风好像在台湾逗留了蛮长时间，所以到第二天晚上还是有狂风暴雨。直到第三天，我才去秀姑峦溪看了一下溪水长多高。溪水是有长得比平常多一点，但是跟前几年的台风相比的话，它才64米，没有算很高。有一些树的树枝被吹断了，但是我总觉得这个台风对我们花莲的影响没有很大，很快又恢复到这种常见的暴晒的天气了。